好，那这一题的就是说，他有三个兄弟，然后跟你讲年龄都相差1岁，然后他跟爸爸的年龄成绩叫做12432，所以这一题它的关键就是要把这个12432有嘛，把它分成4坨数字，4个数字相乘，啊，可能前3个都刚好差1，啊，最后一个就是爸爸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把它变成数字相乘的话，直接去做质因数分解就好啦，对吧？所以好，我这里就这样写，我把这个12432呢。去做质因数分解，短除法啦，好，短除法。那好吧，就直接慢慢除咯。哈。我用2先好了啊，就是2×6=12，2的4，21的2，2×6=12。好，再用2，这感觉要除很久哈。23的6，21的2，0，2816，再除以2。21的2，25的10，25的10，24的8，然后再来2714，2714，哎呦，好，可以用7，7111，哦啊，一可以用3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它那个1+1+1，所以3的话，好，33得9，3721，OK，反正它现在这分解出来就这一坨相乘，对吧？那观察一下，哎呀，这个37，它一定就是爸爸的年纪，有吗？啊，所以前面这个好了，结束了啦。就是中间那一个哥哥是7岁，啊，我就是接下来就是好2乘2乘2，这3个合起来是不是就是8？对不对？好，那搞定啦。最后弟弟他就是32的6嘛，有吗？所以意思就是说，这个你可以把它写成整理完了哈，这要自己去凑，它就是6乘7乘8，再乘上老爸37岁，OK，好，所以这一题答案呢，它就直接3个兄弟分别6、7、8岁，搞定喽。